大家好，咱们再来拆一个粉丝寄来的快递啊，看看这个是什么电池。这是一块微克氏的电池，先来看一下有没有电压啊，17.8伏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个电池拆开，看一下什么故障啊。这个电池好像是被拆过，是不是？我们来看一下每一节电池电压分别是多少，应该是每一串5、6、7。这个电压呢一致性还可以。像这种情况啊，多数是保护板坏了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个保护板给它拆下来看一下啊。这个呢就是保护板坏了，然后这个保护板呢，因为全是胶，修起来特别麻烦，所以说我们直接给它换一个新的，换一块新保护板，这样呢就简单多了，是不是？下面我们把这个镍片焊好。最后呢，咱们把这个镍片给它焊上。指示灯已经有3个亮了。最后呢，我们把外壳给它装好。这个贴纸都坏了，你看里面全是，看来这个工具啊是用在锯上。这样呢，这块电池就修好了。